日本的自卫队啊，最近跟美国举行一个联合的军事推演，这是每2年一次的联合军事推演。这一次做的全部都是电脑兵推，也就是在数位化里面做一些演练。数位化演练完了以后，他们就实兵演练了，所以他们是2年一次电脑兵推，2年一次实兵演练。共同社的新闻报道说，日本政府。他的消息人士他说，日本的自卫队和美军在联合指挥所演习中，首次第一次啊，把中国列为所谓的假想敌，而且要拟制定出应对所谓的台湾有事的作战计划。那这个传达出什么讯号呢？值得我们去探索。所谓的台湾有事，就是台湾发生战争。你不要忘了，岸田文雄跟安倍晋三、郭启臣一直主张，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，意思也就是，台湾跟大陆一旦发生冲突，日本就会介入跟大陆发生冲突，那也就是战争的意思。后来日本发现，这样讲好像很严重哎，所以后来就不再讲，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。现在改为台湾有事，然后呢，美日联合的作战计划，其实意思是一样的，但是语言改变了。台湾的事情是中国的事，不关你美国、日本什么事。日本驻中国的大使，他就说没有，这个纯粹是报纸这样写，不代表日本政府的立场，我们没有这样做。其实大家都知道有。只是我们也都知道，日本人擅长演两面人。我们也都知道，日本跟美国他们习惯性说谎。但是他电脑兵推的目的我们都知道，也就是所谓的台湾跟大陆一旦发生冲突，那美国跟日本该怎么办？该介入还是不要介入？如果一旦介入，那问题就在于这样会是一个什么样的战争形态？因为如果日本介入了，或是美国介入了，那请问一下，那他们介入，如果他们直接跟解放军交战，那就是日本跟中国直接开战了，那也就是美国跟中国直接开战。接着我们要问的是，战场是。局限在台海、东海、南海这个海域，还是基于大陆的本土？如果说是基于大陆的本土，那对于大陆来讲的话，也一定会去攻打你美国的本土，那就是洲际弹道导弹直接攻击了。可是洲际弹道导弹不可能装常规弹头，因为它太贵了。那这样的话就不能排除装的是核弹头了。这个事情可能就严重了。那如果是中日之间的战争，中国大陆怎么可能对于日本的本土不进行攻击？当然会进行攻击。一旦进行攻击，首先摧毁的是日本的军事基地。而如果日本攻击中国的平民百姓的城市，中国大陆当然会回以东京、京都等这些城市的攻击。两国之间开战，那不得了啊！你美国3亿多人口，日本1亿多人口，跟14亿的中国人直接开战，那这个死伤会多惨重？那如果说美国跟日本说，我们绝对不会打你的本土，我们只在我们所选定的海域里面作战，那这个岂有此理？谁规定你说了算？那我们一定会进行源头打击。我们当然会对你的军港、空军基地进行打击。那这样的一个情形下的话，我们都知道这个姿势体大。那姿势体大，美国跟日本会为了台湾耗资这么大，可能会造成几百万人的死亡的一种战争，可能吗？所以大家在问日媒公开的来炒作这一次把中国列为假想敌，它真实的用意是什么？
我们一般来讲认为，日本这样做的目的是要把美国拖下水，而把美国拖下水的时候，美国人就会要日本人扮演更多的角色，因为美国很有可能会在最重要的关键就退到第二线，那也就是第一线让日本人跟中国交战，用日本人的生命去消耗解放军的生命，用日本国土被毁掉的命运去消耗中国大陆的经济发展。那美国退到后面去，道义上支持，但是不直接参与战争，如果是如此的话，那日本就被推上的前沿了，被推上了这个马前卒了。美国可能会忽悠日本人，可能会欺骗日本人，日本也在利用美国，美国也在利用日本，而美日共同的在利用民进党台独当局，他们希望民进党的台独挑弄两岸关系紧张，说你看我们美日会给你靠，所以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，就是美国有事，我们给你靠，你放心的去搞。那如果把台独的引出来了，爆发冲突，到最后日本也不介入，美国也不介入，而战争却在台湾之间进行，用台湾人的生命消耗了解放军的战力，消耗了中国大陆的国力，消耗了改变了影响了中国大陆的经济发展，这是他们的一些阴谋伎俩，所以我们都要看得清楚，看得清楚不要被利用了才是。